啊，那种共同接头，但事实上确实心理的这种影响是蛮巨大的。对，特别是这种长期性的一个比赛，因为哎，来看看这个球打得蛮结实的，在左外野方向的飞球，左外野手往后推，再推，再推，再推，哇哦，上去了。哦，郑兆航这时候是敲出了他在本季的第一支的全垒打。今天的风呢，当然也微微的往左外野吹了，而且这个球一打出去哦，事实上就感觉打者是挥得蛮轻松，但球飞的是相当的带劲。这是一支阳春全垒打，也是郑兆航在今年球季的第一支的一个全垒打的出现。这也是郑启宏呢在本季被打的第四支的全垒打。也使得新农牛队呢在一局的上半呢就。